Lisa 最喜欢的，我每天每天都穿。为什么？轻盈、舒适、保暖，而且我跟你讲，做到这种纯棉的那种细绒面料，口袋也非常的深。再来，它做成这样子，有一只眼，好像幅度就是让你非常的好活动。在袖口的地方做成螺纹缩口，那你看这个扣子。扣子扣起来之后，它的领子就变成那种大片的撞色领，好，撞色领。但是这个大片的撞色领它是什么？它是一个帽子。像台湾的天气，它比较属于会常常下雨啊、湿冷啊。我跟你讲，它这个扣子又做到一个立领的，有没有？你看，又可以挡风，然后帽檐又那么大，然后又轻盈。这一件外套我真的很推荐。真的很推荐，而且你看它多轻盈，你看我这样子就穿上了。